Hello， 今天是3个大盒子，独具匠心，精通岁月，黄金海岸。先来一个黄金海岸啊，都是无麻薯的，好像。姐妹们，这个就是爆浆纯虎皮的409版。哦，这个有麻薯，我吃过这个。哇！如果你吃这个都觉得腻的话，独具匠心听我的，一定不要去尝试啊！